在这里呢，我想跟大家报告，我们刚刚完成了一个这个呼吸道症状的病例监测的这样一个样本分析。我们监测了334个有呼吸道症状的样本，结果呢还是这个非常好的，这个证明呢这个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病例并没有在社区当中形成传播。就目前阶段来说，北京的策略还是外防输入内防扩散，因为现在大部分的这个情况都是刚才我介绍的是有湖北的生活史、旅行史或者是病例的接触史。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